因为我们还要知道什么呢？知道这个月总共有几天嘛，所以本月的结束日就是要得到总共会有几天嘛。那会有几天的话，实际上就是这个日期减掉这个日期就可以嘛。8月1号减掉7月1号，这两个相减之后其实就是等于这个等于有没有？这个日期减掉这个日期，然后打勾。那打勾之后的话特别注意就是说格式里面呢，如果是时间就会产生错误记得这里假设我要减完之后呢，就会产生一个数值的数值就几天，也就是这两个相差几天的意思再来的话呢，第一天的位置，所以第一天的位置，因为我们要知道说呢，这个7月1号它应该在哪一个储存格？它有可能在这里，也有可能在这里，也有可能在这里，对不对？那这里我们怎么可以知道说它应该在哪一个位置呢？其实这里呢，我们就可以运用前面所讲过的有一个函数叫做那个 weekday。那 weekday 的话呢假如说我今天呢给它一个日期，这个日期的话比如说这地方呢第一天的位置它应该这地方直接在全部里面找到 weekday 直接找 weekday， 然后按确定。确定之后呢，我给它一个什么呢？给它一个这个本月的起始日本月起始日。那本月的起始日的话呢它就会回传回来，告诉我们怎么样呢？6。那6应该是星期几呢？你还记得吗？假设预设值呢，因为我讲过嘛，如果说我们这个 return type 这个地方不要去记它好了如果说没有输入的话呢，就会按照西方人的观念。西方人观念呢，他们一个礼拜第一天是哪一天呢？礼拜天嘛然后礼拜天就1嘛，然后再来礼拜1就2嘛，16对不对？6的话应该是礼拜5嘛，所以呢，我们应该要直接就把由这个1号呢，直接填到哪里？填到这里，然后1、2、3、4、5、6，一直填多少？填到31，有没有填出来？就会是我们要的这个月历了。其实那就是要做一个运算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的这边按一个确定位置的话呢，按确定之后就是6不过这里我觉得6应该不太恰当6的话，我应该是1、2、3、4应该6没错那就是这个位置日。那到时候呢，1就必须要填在这个位置。那我们怎么样可以让这些资料呢都填正确的位置？首先的话，我们先来讲一下怎么样产生1到31的数字正确的这个数字。当然你可以直接用输入的吧1直接拖拉过来按一个加号嘛直接自己输入可是问题你往下怎么办？折行就会产生问题，你就变成说你这个储存格你还要去判断它再加多少，然后往这边填所以这样的方式比较不容易去做定位那另外有一个方法就是说呢，我们可以借由什么呢？借由2个函数，一个函数呢是 column 就是栏的意思。比如说我今天呢在第几栏的位置，然后呢有一个第2个函数叫 row row 的话就列第几列。那假如说我今天呢要在这边呢指定假设我第一个函数是 column 所以在全部里面呢，你就找到一个 col column 往下找co 这边这个 column 就回传回来什么呢？你现在在第几栏你就指定给它一个储存格它就告诉你呢，你现在的位置是在第几栏。那我们直接找这个地方直接输入这个 A3 的A11 A11 按确定，它回传回来就是1，为什么呢？因为你的位置现在在第1栏。那假如说我今天 column 在这里的话呢，那直接 column 比如说我这个地方最近使用过的这个 column。那如果说我今天呢位置指向它的话呢，最后回传回来呢是第几栏呢？有没有？最后告诉你是14，为什么呢？1、2、3、4、5、6、7、8、14，就是14了。你从这边算过来，
这个就是第14栏的意思。所以回传回来呢，在这里你按个确定的话呢，结果就是14。好，那以此类推，就是说我们可以往这个地方怎么样拖拉，它就会产生呢1到7，对不对？那等一下呢，我希望往下填满，它也可以怎么样呢？产生其他的话呢，那这里就必须借由什么呢？列，这是第一列，不要乘7。如果是第二列的话呢，就帮我乘在7第一列哈，比如说第一列的话呢，就1到7。第二列的话呢，就帮我把这个里面的资料再加上这个列哈，第二列的话呢，再加上这个看，比如第2的话呢，就是2乘以第二列的话，就是再加上那个7哈，再加上7哈，它就会自动帮我产生这个最后的结果这个地方。那我们做的方式呢，接下来就是往下，如果可以加的话，我们就直接加上什么呢？加上第二个函数，第二个函数的话就 row 这个地方。那在全部里面你找到列列的英文名称叫 row， 所以你输入 row 好了快速 row 好，往下找 row 就列，然后呢按确定之后的话呢，接下来我要参考的那个储存格也是 A11 A11。按一个确，有没有计算出来？它会告诉我们现在的位置是11A11的话，那回传回来它会告诉我们呢，这个12的位置，直接按一个确定，按确定，确定之后的话你会发现它自动会再加上列不过如果我今天希望呢，在这个地方不要直接加的话，我先扣掉多少？扣掉11，然后呢，记得把这个地方 row 列的部分呢，先把它刮弧起来因为我等一下呢，我底下呢才会再帮我在后面再乘上7，乘上7，就是说底下如果还要再加上多少的话，有没有？就是在下一列才会加7，那第二列的话呢，再加上12，以此类推的话，我就可以利用 row 列的方式列这一列，然后再减掉这一列应该回传回来应该是1111如果减掉11就是0乘上7的话呢还是0，所以就不加，对不对？那第二次的话呢，如果说我后面要加的话，就是说下一列嘛，比如说我这一列对不对？它是12减掉11。那就多少？1乘上7的话呢，就是会再帮我加上7。那加上7的话就是8嘛，对，以此类推。那再来13列的话呢，减掉11就2嘛，2乘上7 14，所以这边的话呢，再加上14就15，往这边加有没有？那利用这样的公式呢，做出来按打勾之后呢，你就往右填满，再往下填满1、2、3、4、5、6，它就自动有没有？产生我们要的这些数字了，利用栏跟列，所以你这个地方可能要稍微动一下脑筋，为什么会这样产生？但是呢，我希望呢把这个栏的位置移到第6个，所以呢最后还要怎么样呢？把这个格子有没有？把它怎么样呢？在在栏的部分呢，必须要减掉多少呢？减掉在这个地方减掉哪一个位置呢？减掉这个位置，有没有？减掉它嘛？减掉它之后的话呢，它就会变成负的。那特别注意这个地方要做一个锁定否则等一下向右跟向下填满就会跑掉所以这个 L4的话呢，把它锁定。锁定之后呢，再把它打勾。打勾之后你会发现这个就变负5，对不对？往右填满我们的位置1的话在这里。所以应该还要再多少？再减1这个地方 L 这个1，然后它这里还要再减掉1就是这个起始位置还要再减掉1，打勾再一次这个负6，然后往下往这个方向，那负6，跟这样应该是加1加1，再把它往这个方向加回来把它打勾，打勾之后的话再向右再向下填满，
那我们就可以得到就是说呢，它的1号跟123到多少？到31，这个是我们要的哈。不过你会发现这个地方有多出来资料，是我们不要的，就是不要显示。那这个地方，我想你们先做到这里好了。这个地方先显示，那等一下呢，如何把不需要的资料不要显示出来啊？这个是下一个阶段的，把画面呢先还给各位一下。这个地方几个重点啊，这里的话是用 eDate 可以做出来啊，然后呢两个相减啊，那第一这个 weekday， 那这里的话呢就是 column 减掉这个日期加1，然后再加上哦，这个地方一定要先刮弧再乘上7，好，把画面还给各位一下哦。